事没事，走，围巾和马儿连为一体了。娘子小心啊。来者何人？怎么偷袭我们？我入太原府，保你平安无事。不！别追了，别追了。看来有人不要我们进太原府。你向别人透露过我们的行程吗？我哪里有啊？我这次来太原府就是为了远离俗物，我连李校尉都没有说。你的脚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就崴了一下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那我们走吧。还是先找个客栈休息一下吧。好。娘子，嗯，饿了吧？要不我们先找个地方吃点东西。哎呀，别吃了，别吃了，还是先找地方住下来吧。啊，前面有家客栈。哎，那边好像有一家。就住这里吧。啊，雁塔题名，现在正是读书人考试发榜的时候。去雁塔题名，既是极地的美意，招揽客人，倒也聪明啊。我不管他什么雁塔题名，反正这附近就这么一家客栈，先住下吧。来，下来。好。哎，客官里面请，把马给我吧。哎，给我。你慢点啊，慢点啊！走！王老板，交不上房钱，给我宽限几日吧！快走，我一定想办法交上。哎呀，小心小心！对不起，没事没事。有没有客房啊？客房有，全是雅房，想住拿钱，快拿钱！王老板，你不是还有两间普通客房，空着没人住吗？哎，你个穷鬼，有你什么事啊？你没钱住，走人！走！你干嘛动手啊？是厉鬼，相公，我们不住这里了。不，我今天就住这儿了。有钱吗？有钱就住，拿钱来。啊，王老板，你，你，给，哪位？好，两位，快，里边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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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公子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我没事，没事，多谢多谢。司徒公子，哦，大人，小的真是有眼不识泰山呐，不知阁下就是司徒大人，您的探案奇事真是让小的佩服，今日的见真是三生有幸啊。不过是浪得虚名。对了，刚才那位书生，莫不是遇到了什么困难？哎，也就是交不上房钱，我们客店做的都是读书人的生意，实在是薄利，那些读书人又没什么钱，我就让他们住在对面那个。哎呀，我说那个穷书生
就多宽限给他几日吧。啊哈哈，您都替他讲话了，我就卖您个面子，再多宽限他几日。我叫王驼子，以后您有什么事儿尽管吩咐。好。哦，时间不早了，您早点休息，打扰了。哎，打扰。哎，早点休息啊。我最讨厌这种势利眼啊！刚才不知道我们是谁的时候，什么嘴脸嘛！一知道我们是司徒夫妇，就嘿嘿嘿。这种小生意人一定是利字当先，你莫跟他计较。你好点没有啊？啊，好多了。谁跟他计较了？官爷，我们这里是小本生意，不知有何得罪啊？听说你们这里有嫌犯，我奉旨查案。来人，给我一间间搜，仔细搜。不能进去。哎，不能进去啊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站住！快点，快点！哎呀，我不能进去，这里有我的贵客。什么贵客？闪开！小玉，是你？哼，还有我，李校尉。哦，啊，多有得罪，见谅见谅。行。李校尉这次来此，有何贵干啊？哦，我劝二位住在这家客栈，要多加小心。莫非这家客栈有何特异之处？发生什么事了吗？一个月前。一位宫廷画师盗走了先皇最为珍爱的名画，朝廷命大批巡捕捉拿，就苦于没这画师的下落。前日得到线报，这画师曾经在此住过。如此说来，我们二人已被卷入此案当中。我不管啊，我是来游山玩水的。兄弟，我也不愿扫二位的雅兴啊。娘子，你方才不是说要查那黑衣人的下落吗？那是因为黑衣人伤了你。你二位刚到太原，就受到了埋伏。啊，我们不提这个啊，我们吃东西。来，今晚咱们店里可真热闹啊！娘子，我的娘子啊，你。想不想看热闹？这热闹才刚刚开始。是啊，是啊，娘子啊，咱们就等着看好戏吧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快点啊，快点，快快快快快点啊。王老板，出了什么事啊？哎呀，一个穷书生也不知道怎么了，睡得好好的吧，竟被柜子砸着了。我呢给他找点药去啊。哪位书生啊？伤势严重吗？啊，就是你们见过的下午在大厅门口你们碰上的那位。他吴大爷吧？哎呀，是啊，我看没什么，头破了点皮儿，只是他叫的厉害，真是一个百无一用的书生。我得走了啊。哎，我会点医术，让我看看吧。区区小伤，真是有劳二位了，真是不好意思。幸好只是皮肉伤，没有大碍。啊，在下云佑安，敢问姑娘公子尊姓大名啊？啊，我夫妻二人由伤至此。当时城门公子仗义直言，我夫妻才得以在此住下。这区区小忙，袁公子不必放在心上。真是有缘啊！时候也不早了，我看二位还是请回房休息吧。这可是袁公子，你还是要住在此房吗？说来真是惭愧啊，
我已经拖欠了半个月的房钱了，老板能让我在这儿住已经算不错了，我哪敢再提什么条件呢？可是袁公子，你的床刚才这柜子倒下来的时候，你可就躺在这床上？我想也是我命不该绝吧，半夜内急起夜，回来的时候刚想躺下，突然之间这柜子就倒下了，还好我躲得快，要不然的话今天晚上恐怕就小命不保了。想想这店家也是欺负读书人啊，这柜脚都明明已经被虫蛀烂了，他还把这个柜子摆在这边，真是的。可是照这看来，这并非蛀虫所为，分明是有人截断的。你的意思是说有人锯断柜脚要谋害他？哎，我一个书生到太原来乡试，已经用光了身上的盘缠，只能靠卖这些字画为生，谁会来害我呢？二位，二位，今天真是辛苦你们了，赶紧回房休息吧。休息吧。那告辞了。两位贵客早点休息啊，早点休息啊。我告诉你，补不起这个月的房钱，这个床我就不给你修。是王驼子。就算是王驼子想把他赶出店去，也不用如此极端，做出杀人的事儿来。不知道为什么，从我一踏进这客栈就觉得有什么不对劲。兴许是我们一进太原府的时候就中了埋伏，你才会有这种感觉。相公啊，好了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，不过最重要的是，不管我们发生什么事，我们都不要分开，一起面对，一起解决，何惧之有。我就是喜欢你这样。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哎，客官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相公，我们该从哪里开始追查黑衣人啊？不急，民以食为天，让我和娘子先享用一顿丰盛的早餐如何？这拿你没办法。二位好。袁公子，不介意我坐下来啊？坐坐坐坐坐。啊，谢谢。多谢二位昨日搭救，小生不胜感激，但是又无言以谢，所以小生我想今日做东，请二位吃点粗茶淡饭。请我们吃饭？啊，二位安心，小生前日卖了一幅画，赚了些银子。哎呀，瞧瞧我这脑子多糊涂，钱袋落在房间里了。你们等我一下，先点菜，我去去就来。世人都有糊涂事，没事没事。小二，点菜。袁永安，袁永安，不好意思，认错人了。啊，没关系，在下袁一山，我也刚来找过他。多谢二位舍命相救，请。袁公子请。请。请问袁公子的家乡可是良乡的袁家村？是啊。哎，这次袁家村里来乡试的就属我和一个同乡了，家乡的父老都期望我们能够及第高中啊。怎么不见你的同乡呢？就是啊。啊，他住在另一处。哎，怎么不吃菜了？哎，来来来，快快快，请请。好。怎么回事啊？帽子怎么掉了？袁永安，
朋友来访，先行告辞了，不好意思啊。请便。啊。孟然兄，你可真有闲情逸致啊！喝茶呢？好，同住客栈的一对夫妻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孟然兄，我那儿还有几幅家传的好画，看画去。我倒是奇怪了，你一个穷书生，怎么真有几幅不错的字画？这说来，我们袁家也称得上是书香门第。倘若我争气一点，我想我们家的这些家传字画，说什么也不该一手的。我只不过那么随口一说，你可别往心里去啊。得，看画去。请。哎，怎么回事？啊？这。那个男子在射完飞镖之后，就立即出现在楼下，还带着两个保镖，实在可疑。昨夜在他房间，你有没有注意到，在他的桌子上放着一个装画的卷筒？做工甚是考究。孟然兄，觉得如何？我出50两。孟然兄，这幅画是我家传下来的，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我是绝不会卖的。你多少再加一点吧。55两，多一文我便不买了。60两。我们是袁公子的朋友。我家老爷在里边，旁人休得入内。我不相信袁公子会不让我进去。怎么回事？啊，你们啊，啊，啊，这二位是我的朋友。啊，这位是李猛然，太原府有名的茶老大，也是位字画收藏的大家。要不然的话，也不会认识我这么一个卖字画的落魄书生了。哎，袁兄自谦了。袁兄，既然是在客栈萍水相逢，结为朋友，不如一起去畅春园游玩，你看如何？好好好。不惜情怀深，生赠江山传。借一步说话。好。袁公子啊，在下不得不警示你，你正处于极大的危险之中。哼，二位是不是要说那个柜子的事情？
多谢二位的提醒，那定是意外，我想二位是多虑了。哎，今天不提此事，今天小生兴致正浓，哈，我们抛去所有的凡尘琐事，一起去尽兴啊！哎，公子请吧。哎，你的意思是，你帽子被打掉也是意外？那如果不是意外的话，那是谁干的？事已至此，在下就无需隐瞒。在下司徒空，与内子行走江湖，喜欢断案。今日见你身处险境，实想相助。啊，见过公子，见过夫人。飞镖射来之后，你那位朋友林梦然就出现在楼下，你自己要小心提防一些啊。谢谢夫人的提醒，但是梦然兄这个人，我还是很了解他的。他这个人呐，家常万贯，为人豪爽。哦，我今日卖他的一幅画，我估计是20两，可是呢，他给了我60两，所以如此豪爽之人，心无城府，心无城府啊。我们先抛开不提，假设一下，如果你今日遇险，受益的人会是谁呀？我一个穷书生，百无一用的书生，谁会来害我呢？可是现在想来，仅仅2日，你2次遇害，昨日的刽子和今日更加明显的暗器伤人，这其中一定有内在的联系，说明一定有人要谋害于你。你再想想，这几日有没有发生什么蹊跷的事？倒有一事，前日去郊外野游，路过山崖的时候，突然之间有个巨石滚落，还差点砸伤了我，我还以为是山体滑坡呢。当时可有人结伴而行？今日我着了些风寒，唱得不好。不碍事，不碍事。依我看来，还是一样的动听。哎，这两位是？在下司徒空，行走江湖，闲来断案，幸会。想不到安郎还结识这么厉害的人物啊！小女子李雪儿，敬司徒大哥。请。我是他娘子，我替他喝。对了，恕在下直言，李姑娘可知道你这位朋友正身处险境？安郎正身处险境，不知也不信。前日你们到郊外，不是差点被巨石砸到吗？有这样的事情吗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雪儿，你不记得了？那天我……这几天我总是睡不好觉，怎么什么都不记得了呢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我们还是坐下来喝酒吧。哎，怎么样了？怎么那么沉闷呢？没有什么呀，还不是因为你不在，所以不好玩了。哎，来，李大爷，快喝了这杯酒，给大家带动点气氛吧。嗯。哎，雪儿，你别光招呼我呀，还有我们元兄呢。啊，对呀。啊。来，安郎。所谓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元兄若是对雪儿有意思，那也是再正常不过了。我看你们俩倒是，蛮般配的嘛。啊。孟仁兄说笑了，说笑了，说笑了。若说实话，李大爷也是有家室之人。要说来，还是安郎才会真心对我好。来，哎，李香妃。哎，李香妃。你刚刚说好像有人在角落窥视，我和相公在客栈的时候也发现似乎有人。看那衣衫的样子，应该是位女子。你确定那个宫廷画师没有在此住过？官爷，您都来好几趟了，我怎敢有所隐瞒啊？不能啊。怎么了？
难道是王驼子的娘子？会不会因为长得奇丑无比，以至于羞于见人？啊，各位，恕我打扰。啊，各位说话我都听见了。你们说的那位宫廷画师，是不是一个30多岁的？正是。哦，那就是了。前些日子，那位宫廷画师的确在此住过，与我相谈甚欢，颇有些交情。王驼子在撒谎，莫非是他？哎，我就是王驼子，有问题吗？请问袁公子，你到太原府多久了？已经有2个多月了。自打相识之前就来了，现在等着发榜呢。那在此期间，你除了李猛然和李雪儿，是否还有其他的朋友？还有一个同乡，叫袁一山。那他现在住在哪里？他住在城里的亲戚家里。我想，如果方便的话，袁公子不妨搬去与他同住吧。不，这实在，太不方便了。倘若真的需要的话，让他搬到客栈来住。哎呀，真有这个必要吗？难道真有人要谋害于我？我想，都是巧合罢了。你怎么到现在还不相信有人要加害于你呢？如果是巧合的话，不会连续发生3次危险。不过，让我最意外的是，你的命足够大，居然到现在你还可以活着。要不这样吧，我现在先去找他。接二连三的发生怪事，相公，你说这和半路偷袭我们的黑衣人有关吗？小玉分析的不无道理。司徒兄，你名震四海，定是歹人怕你们夫妻二人来到太原府后阻拦他们犯案，才出手警告。又或者是对方故意想让我们留在太原府，而设下的激将法。会是你啊？没伤到你吧？啊，没事没事。刚才一个人影进屋了，我还以为我们家来家贼了呢。你看，对二位多有得罪啊！不好意思，把贵客误以为贼了。也要不这样，我叫我婆娘烧几个拿手好菜，给二位赔个不是。那就多谢了。二位快请。请请请请请请请。有好吃的。来来来，请坐请坐请坐。这是我家娘子啊。见过老板娘。见过老板娘。早就听驼子说客栈迎来2位贵人，今日啊终于见得，瞧这气度真是名不虚传呢。老板娘过奖了。司徒公子就不要自谦了，司徒夫人也是位女中豪杰呀。老板娘才是在我之上呢。司徒公子，夫人，你们就不要再和我家娘子客气了。来来来，趁热吃了吧。两位尝尝我的手艺。来啊，他不吃虾，我吃。老板娘，怎么不常见你在客栈啊？我呀，担心我家娘子，不想让她操劳。对对对，若是有如此的娇妻，我相信哪个男人都会金屋藏娇。
哎呦！虽然呢，我很少到客栈，但客栈里的事儿啊，我可是都知道。我劝二位最好不要与袁公子结交。就因为袁公子没交房钱？夫人想到哪儿去了？那袁公子啊，一点读书的样子都没有，不像店里的其他读书人，整夜点灯苦读。他隔三差五夜不归宿，好像跟畅春园什么歌妓有来往。他那点盘缠啊，都用在女人身上了，连我们的房钱都交不起。你说那歌妓是什么人呢？能诚心跟他吗？我还听说那歌妓是姓黎的查老大的女人。我见过黎大爷。哎，好了，不要说了，快快把拿手名菜端上来啊！对不起，二位稍等。嗯，请。是。这道菜呀，叫龙虎斗。这龙虎斗啊，是我们家乡的名菜，就是把蛇呀、猫啊烧在一起。这蛇和猫见面，不就是爱掐吗？所以呀，就这么叫了。哎，娘子，娘子，你没事吧？夫人没事吧？看来是我家娘子自幼怕蛇，可能是受惊过度。我刚才不想帮你的，看你和那风情万种的老板娘眉来眼去的，我真该让你好好尝尝龙虎斗才是。啊，我刚才是感觉气氛有点尴尬，所以随便应付了两句。总之都是我不对，娘子你就别再怪我了。你也奇怪了，平常看那些盗匪杀人放火你都不怕，怕蛇怕猫的。说来也怪，我从小就怕猫，我这怪癖也是出了名的。那年我被蛇咬，你也在啊。哎，正所谓一朝遭蛇咬，十年怕井绳。我只感觉这夫妻俩是有意的，好像是专冲我们来的。对呀，一说吃饭，老板娘就烧了一桌好菜，还有猫有蛇的。他们好像在警告我们，不要去管那袁有安的事。早，袁公子。两位起得真早。哪有你起得早啊，一大早起来探亲啊。对了，你那位同乡跟你一起过来住吗？啊，是啊，他今日便来了。哦，对了，今天晚上正好是中秋佳节，孟然兄邀我和我的同乡去畅春园一聚，也让我邀请二位前去呢，还请二位赏脸啊。啊，一定。那，啊，那我先走啊，请。愣着干什么？啊，走。司徒兄说的果然没错，我到畅春园查访的结果，那黎梦然果然曾许诺过纳李雪儿为妾的诺言，怎奈家有河东师，未能如愿。既然如此，为什么黎梦然还要撮合李雪儿和袁公子呢？其实我也在纳闷，一个男人如何
才能做到把自己心爱的女人拱手让人呢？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今天晚上就能知道答案了。来，先吃饭。静的光就是昨日生今袁公子，夫人，欢迎欢迎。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我的同乡袁一山。在下袁一山。啊，他就是这样的。见怪见怪。袁公子好，在下司徒空，这位是内子。一山见过夫人。你唱得真棒。那可不是，雪儿姑娘的歌声那真是绕梁三日啊。看看这两位公子嘴甜得跟蜜似的。哎，这应节的月饼来了。来，来来来，吃一块。来吃。哎，你说这中秋吃月饼的习惯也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啊，有谁知道这个典故吗？这高祖年间，大将军李靖征讨匈奴取胜，8月15凯旋而归。当时有金上的吐鲁番人向高祖献饼祝捷，高祖便拿出月饼，笑指空中明月，应将虎饼邀蟾蜍，群臣分食，从此民间也形成了风尚。啊，好了，一山兄，莫引经据典了。来，来来来，大家不要客气，来来来。一山兄，来，你也吃一个吧，让你住过来，实在是委屈你了，还请你多包涵。是啊，一山兄原来应该住在官宦之家的，现在来陪你受苦了。不是什么官宦人家，这是我的姨父家，我早有出来住的意思，不好总麻烦人家。而且我的表妹，哎切，哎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没事。这离客栈不远。我去拿件袍子给你。那怎么好意思，要不我们一起去。啊，好好，我去去就来。哎，袁兄，早去早回啊。司徒公子，夫人，我们一起去赏烟花吧。好啊，太好了，走。Yeah.
我李校尉在此都敢行凶伤人，司徒公呢？在在在。啊，相公。娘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难道黑衣人算准了袁公子会在此赏月看烟花？哼，幸好他们先行一步离开。我匕首不见了。嗯？匕首？糟了，我们定是中了别人的调虎离山之计。快走。我去这屋里拿袍子，就先把自己的袍子给他披上了。我让他在门口等，没想到就这么一会儿的功夫就……哎，一山兄，我真对不住你。你让我如何向你家乡的父母交代呀？凶手一定是把穿着你袍子的袁义山误认为是你，看夜深人静，急忙下手。看来你们说对了，真的有人要谋害于我。都怪我没有抓住他，还把匕首给丢了。你也不要自责，凶手作案总要找到机会，事实很明显，那黑衣人早已布下了障眼法。哎呦，衙门里来人问了，你让我以后怎么做生意呀？哎呀，哎呀，这凶案还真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啊。你这阴气还真重。官爷，那就快查吧，小的还在做生意。查，当然要查。来呀，给我一间间房仔细查，一个个人仔细问。是。李大爷啊，司徒公子，夫人，哎，这位是？这位是李校尉，我们正为了袁一山的命案要找您。袁一山的命案，您的意思是？他被人杀了。哎呦，昨天还一起赏月呢，这怎么就……李大爷，你最后见到死者是什么时候？你和他怎么认识的？平时来往多吗？听你这问话的口气，难道你们怀疑我不成？不只是你，任何与他接触过的人，我们都要查。没错，我们都看到了。孟然兄对雪儿姑娘可是用心不浅，而且您对袁有安更是早有防备。当初你得知他与李雪儿有私情时，很有可能便动了歹念。以你的财富势力，想杀个人并不困难，却没想到杀错了人。什么探案侠客，不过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书生，敢在我面前口出狂言。放肆。为了保护袁公子的安全，我们也只有得罪了。昨夜我们在畅春园遭受黑衣人攻击时，请问李大爷你在哪里，在做些什么？好好的中秋节被黑衣人给搅了。哎，不过也好，这样我们又可以单独在一起了啊。雪儿还以为李大爷心里早就没我了呢。哎，什么话，要不今天晚上就到我那里去吧。哎，怎么不说话？你该不会对那个穷书生
动心了。你怎么越说越过分了？我说的句句是实话，若你们不信可以去查呀。谢谢你的合作，你可以回去了。请代问候袁佑安。我们会的，李大爷慢走。走。他说的话你们信吗？看来我们要找另一个人对质。是啊，昨夜黑衣人出现以后，我一直和李大爷在一起。我能冒昧的问一句，李大人和袁公子，姑娘倾心于哪一个？夫人可是好出身呐，不了解我们这风月场上有哪些是真心的，又有哪些是非要争个你死我活的，只不过是做戏而已。像我这般只会趋利避害，得过一日是一日吧。不过话虽如此，我与那袁佑安也是有段情谊的，所以二位如果查出了什么，还请务必告诉我。据我们所知，李大爷虽然曾经想过娶你为妾，只因家中夫人反对，迟迟未让你过门。敢问姑娘是否因此事对李大爷改变态度？像我们这种出身的姑娘，哪里会将客人的话当真呢？与其巴望嫁入豪门为妾，还不如多挣点银两才是真的。可是我……好了，我们今天就不打扰你了，先告退。这李雪儿似乎也没理由因爱生恨去谋害袁佑安呢。这个歌妓是个聪明人，他跟我们主动谈就是想表明自己爱钱不爱人，不会对袁佑安下手。就怕是太聪明了，有些此地无银三百两吧。司徒兄可有什么线索？哎呀，这下可让我犯难了，一团乱麻，无从下手。症结是找不出害那袁佑安的动机，动机不明，当然找不出凶手。这可不像司徒兄的风格，还是有什么事情不愿告诉我？哎，你多心了，李校尉。那我就告辞了，还要去拜访袁义山的姨父，他姨父在本地颇有些名望，朝廷特别关照去安抚。这是麻烦事啊。说来呢，他也真是够不幸的，前几日女儿刚生病过世，还如今侄儿又……哎，告辞了，有什么线索要及时告诉我。司徒兄的神情怎么那么奇怪啊？莫非是想起了什么吗？啊，还没，如果有什么进展，我第一个告知的一定是李校尉，怎么样？啊，告辞。告辞。想什么呢？袁公子，可否跟我讲一下袁义山的表妹？在一个多月以前，我送义山兄去他姨父家里，见到了他的表妹梁玉珠。小姐聪明伶俐，端庄秀美，着实可人。有幸的是，我和小姐一见钟情。不幸的是，小姐的家父却想一生贫寒，阻止我和小姐来往。
进入亲戚家，就此以后我就郁郁寡欢，得出这种相思病来。既然如此，你还跟那个李雪儿？那都不是真心的，我是为了把我的字画卖给林梦然，才和他频繁来往，去那些风月场所，也是不得已而为之。这件事情还有其他人知道吗？没有。啊，就在这儿。啊！啊！已经被人挖走了，怎么会这样？有人先我们一步，小姐的信可曾有旁人看过？我一直贴身带着，应该不曾有旁人看见过。王头子，啊，李校尉，是您呐。见到司徒公了吗？啊，哦，娘子，你见到司徒公子了吗？你是来问那个被杀的书生的事儿吧？哼，我知道他是被人捅死的。哼，可不是像我们这样抹脖子死的哟。司徒公子在楼上呢。啊，你说说，这死去的梁绿珠给袁佑安留下一大批金银珠宝，据他说足够两人今后度日所需，而且这梁绿珠出身名门，想必这笔钱财一定不是笔小数目。袁佑安平日行事马虎，所以他与梁绿珠的关系被别人知道也不足为奇。梁绿珠死后，袁佑安就连遇三险，直至袁义山被人误杀。很显然，一定是有人想谋得袁佑安的钱财。可是这笔钱财已经不翼而飞了。嗯，既然已谋得了钱财，为何还要杀人呢？嗯，这个是啊，还是想赶尽杀绝嘛。我已经和黎梦然的几个朋友聊过了，他们说这个茶老大最近做砸了一笔大买卖，正缺钱用。这倒是个很好的动机啊。不对，事情哪有那么简单。我觉得往往看上去越合理的东西越不对劲儿。哎，不好了，死人了，不好了。是砒霜。怎么会这样？我这客栈最近怎么一直死人？谁敢来住啊？我还怎么做生意吗？你胡说什么呀？小玉，看看还有没有救。我试试看。终于还是得手了。
你醒了？你坐在这里不怕冻出病来吗？事情已经过去了，你就别和自己过不去了。来太原府本来就是游玩的，现在却搞成这样。不如我们今天就出去玩。哎，走嘛。哎呀，相公，走嘛。已经发生了两起命案，我哪还有心情去玩啊？你自己去吧，啊。哼。小玉。小玉呢？气跑了。哦，这可不是你们二位的作风啊，不是说患难与共互为知己吗？要不要我帮你去找找，替你说说情啊？我看不必了。哎，老板娘在忙啊？哎呦，二位好啊，这店里啊接二连三的出人命，这伙计们纷纷离去了，这活啊也只有我自己做了。老板娘，你好像对店里连续发生的两宗命案都不放在心上啊。哎呦，李校尉，天地良心呐，这话从何说起啊？虽然呢我也为这两位公子难过，可是这日子总还要过下去，您说对吧？敢问老板娘，住的离井如此之近，干嘛要到那边打水？哎呀，这水井都枯了，没法用了。何时枯的？大概一个多月前吧。昨日你说你在这杀完鸡之后，那袋扁核桃是你送到袁佑安房间去的？是啊，是妥子让我送过去的。你们家王老板什么时候对袁佑安那么好了，竟然给他送核桃？我估计啊是受人之托。哎，你说这袁公子也真是没有福气，吃了核桃之后啊，我就听到他房间里传出奇怪的叫声，就跟我杀鸡的时候鸡的叫声似的。告辞了，老板娘，你先忙。哎，二位慢走啊。王老板，听老板娘说，那袋扁核桃是你让他送给袁佑安的。啊，是是是是。中午的时候，黎大爷来到客栈，让我亲手将扁核桃交给袁公子。黎梦然。黎大人，好清闲呀。哟，两位，来来来，坐坐坐坐坐。不了。哎呀，袁佑安惨遭意外，我非常难过。两位有需要我效劳的，尽管吩咐。我今天就是过来问问，那个核桃是你送给袁佑安的？是李雪儿托我送的。李雪儿？袁佑安是被你送去的扁核桃毒死的。这么说，你们是认定我谋害于他？我们要询问每一个有嫌疑的人，你有可能是嫌疑之一。核桃是袁佑安让我送去的。你是说，是他自己让你送去的核桃？是啊，前些天他在我这里吃过扁核桃，说很是好吃，所以就差人让我给他送些过去。这些话都是袁友安亲口对你说的？哦，那倒不是，是路边的一个小孩给捎来的口信。那你如何确信那小孩捎来的口信就是袁友安说的？你是说有人谎称？那我就不得而知了。不好意思，二位请便吧。打扰。如果说这雪儿是凶手，这样的作案方式也太愚蠢了。把毒药送去，却又说是死者自己要求送的，实在是说不通。如果是这样，就太简单了。
李校尉分析的有理。还有，让路边的小孩来捎信，这有些蹊跷，总觉得不可信。我明白了，让别人来做，就这么简单。哎，小玉回来了，来来来，坐坐坐，坐坐坐。哎呀，回来就好啊！啊，这一上午奔波问案，早就饿了。来，吃东西。那凶手连续失败了四回，第五回倒是成功了。他想要干什么？他究竟想要得到什么？是不是和袁佑安那批财宝有关？袁佑安死后，他还想干什么呢？别急嘛，今天晚上就会有分享。嗯，怎么样？好戏开始了。司徒公子，原来是你呀！王老板，让你动了杀机的，可是为了这幅画。好戏啊，果然是场好戏。相公和他说什么了？别卖关子了，快说吧。王驼子说，袁佑安欠他的房钱无力偿还。说袁佑安给他写了张字据，如再不还清房钱，就将自己所有的物品抵押给他。那我便要王驼子拿出字据一看，他似乎心虚，说在他娘子那里。果然是他，定是王驼子在谋财害命。嗯，现在还不是下定论的时候。不是，我们倒可以借这个字据，今晚设个局。还是那句话，我们今晚见分晓。张宝了，张宝了。这是干嘛的？去看看啊！走，去看看热闹。哎呀，恭喜你！哎呀，也是啊！这是祖上方高兴。这游手好闲的袁佑安，竟中了第三名啊！太不可思议了！哎，对，你们说的可是住在那家客栈的袁佑安？这上面明明写着袁浩嘛。姓袁名浩，字佑安，可不是一个人吗？对啊，这里有个袁浩。啊？这重名重姓的还真不少啊，到底哪个是他？看他平日没个读书的样子，这个肯定是他。雁塔提名，可不要忘了我们这些同乡啊。我至今胭脂粉未曾施，只等你奉旨得志，雁塔提名，可要早来接我。我已把平日攒下的银两珠宝藏于我们初次幽会的大树之下。我至今胭脂粉未曾施，只等你奉旨得志，雁塔提名。我真是瞎了眼。校尉大人，麻烦你今晚把相关人员都请到客栈一聚，我一定要让这案子水落石出。另外，你还要去帮我找一个人，找完他回到衙门。秀儿，黎大爷。你今天怎么没有保镖随行啊？哎呀，少废话，老实告诉我，这袁佑安是不是你下的手？你胡说什么呀，李大爷？我还以为是你因为那幅画才把他……那不是我们俩下的手，那凶手会是谁呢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
既来之则安之，我们还是进去吧。司徒大哥，你今天召了我们过来，究竟为了何事啊？一会儿你们就知道了。王老板啊，请你把那张字据拿出来吧。哦哦。小生袁佑安许诺，如若在离开客栈时还不能将房钱偿还，王老板可没收我所有的财产。例据人袁佑安。王老板，袁佑安都给你留下了什么财物？就这个破包。还有呢？啊，还有这画，加一起啊，也抵不过一顿饭钱。如果我说袁佑安给大家留下了一笔金银财宝，价值连城，各位可信？王老板，你今天在他房间里找的是不是这些东西啊？我确实不知道他有这么多金银财宝。真的不知道？你在向袁佑安索取房钱的时候，他就没有向你透露过他和一个有钱人家的小姐相好，后来那位小姐送他一大笔财宝。哦，他倒是向我吹嘘过，我以为他在吹牛呢。你是不是为了谋财害命，伪造了字据？我没有，那字据是他亲手写的，他给我的。你们要是不信呢？那上天若有灵，他会给我作证的。好，那我就请他的上天之灵出来给你做个证吧。李校尉，请你帮个忙，帮我将大门开一个小缝，好让我们迎接他进来。袁佑安，真的是你吗？我还没死。没错，那日我和小玉、李校尉
特意在袁公子的房间等他醒来，为的呢是引出真凶，特意设下今晚这个局。王驼子，我从来没有立过那个字据。我没有伪造那字据。你还说没有？那日我和你在争执中不小心说出我有珠宝，你便起了杀意。你多次杀我没有得逞，你反而杀了我的同乡，你还说没有？我没有杀人。对对对，我们是伪造了字据，可从来没想杀害过你，更没想杀你的同乡。来人啊，把他们带走。我没有杀人。走。我没有杀人。我们冤枉，我们真的没杀人。安郎，真是谢天谢地，你还活着，太好了。我们该庆祝一下啊，要是有酒就好了。不，还不到庆贺的时候，倒应该是真相大白的时候了。没错，那张字据的确是王驼子伪造的，这是我在下午的时候就知道的。至于那张字据，我就不用看了，肯定是你伪造的，因为你想得到那幅画。画师住在你店里期间，和袁佑安颇有些交情，于是便把画寄存在他这里。而你见画起意，伪造字据，其实是想占为己有，我说的没错吧？本来是想佑安兄假死，引出真凶，没想到找到了丢失的名画。李校尉，你要谢我啊？没错，有所交代就好。司徒兄，其实我早知道那王婆子不是好东西。那么就请大家想一想，如果说王婆子演的是戏，那么杀死袁一山的凶手才是我们真正要找的对象。李校尉，请你说说黄昏时候的经历吧。黄昏时，我按照司徒兄嘱托，在衙门的后门等着。我看到袁佑安从后门走了出来，于是紧跟其后，等着看他要到何处。安郎，你没死啊？到底怎么回事？告诉我。我没死，现在没有时间说这么多。那些银两珠宝呢？快拿出来，我们远走高飞吧。珠宝，珠宝，珠宝怎么了？赶紧拿出来呀！珠宝已经不在我这里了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袁佑安一口咬定李雪儿独吞了梁绿珠留给他的珠宝和银两，不是我，甚至怀疑李雪儿是和黎梦然一起联手设计的。李雪儿百口莫辩，袁佑安碍于无法出来太久，只有欣欣然离去。在这里，我不得不佩服李姑娘，你的演技实在太好了。明明知道袁公子没有死，刚刚还能装得如此真切。珠宝是我在李姑娘的闺房中找到的，但是李姑娘又没法对袁公子说，珠宝早已被我拿去。雪儿，怎么会是你？那日清晨，我见到袁公子从马车上下来，脚上沾满了青草和露水。那辆马车现在就停在院子里，马车就是你的。不，这不是我干的，这都是他自己送上门来的。什么？雪儿，我的银两用光了，你便又不理我了？哎，安郎，你怎么把我想得那么浅薄？真是没趣儿。雪儿，你瞧瞧这封信。虽然这个梁绿珠爱我，可我并不爱她，而她现在又死了，所以我想将这笔银两珠宝留给你。雪儿，我是真心爱你的，我想这银两珠宝足可以让你离开这个风月场所，我们可以在一起生活，不好吗？说得倒轻松，
怎么，我是真的有钱了？安郎，听说你与一位宫廷画师私交甚笃，是吗？原来你也知道那幅宫中名画。这里客人来来往往的，消息自然就流露出来了嘛。那幅宫中名画的确是在我手里面，你知道吗？那幅画足够我们两个活一辈子的了。不过现在还不是把它拿出去卖的时候，等避避风头以后再说。当务之急是把那些珠宝给挖出来。真的？那可真是太好了。这一切都是袁佑安一厢情愿的。还有，还有就是黎大爷他指使我干的。你胡说什么？正所谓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黎大爷和李姑娘相好已久，李姑娘一心想嫁入黎家做少奶奶，无奈黎大爷的夫人不准，因此黎大爷为了补偿姑娘，必要你接近袁公子，只要那幅宫中名画到手，即赠500两，再为你开家青楼，由你负责。哼，这全是你们臆测，毫无根据。是李姑娘的丫鬟说的，岂是臆测？李雪儿，你设计我，你放肆！比起你做的事，他这算什么？袁公子，我想问你，梁小姐的信确实是写给你的吗？你的大名可是袁浩。那日张榜时，我才恍然大悟啊！你跟袁一山都来自于袁家村，只不过一个字佑安，一个字一山。令你没有想到的是，袁一山考中了解元，这样使你的秘密过于暴露。哎，怎奈祸不单行，你在这时又偏偏爱上了一名歌妓。可惜他最爱的就只有钱，于是你想尽办法弄钱，你不得不讨好自己的情敌，卖画给他换回钱，再去讨好你的李雪儿，怎奈换回来的钱一下子挥霍而空。正在此时，你偏偏又遇上了袁一山。我与表妹屡中相恋，不想今日却生死相隔，拆散我们的衣服，如今也后悔莫及。事已至此，我要了他的钱财又有何用？又换不回他的命。你说什么？钱财，这是我表妹，我不如随她去了吧。那个傻乎乎的袁一山一股脑的将事情都告诉了你，这时你便起了杀心，想取代他的身份获得那批财宝，再去追求李雪儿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今日午后我也到了太原府，下面的同僚亲口告诉我，和他女儿相恋的是袁一山，而他的家仆还说曾经看到你和袁一山一起在茶楼谈话。所以说这一切都是你自己设计好的，是你伪造出有人要谋害你的假象。就是他，他看到我身上有功夫，就让我埋伏在树林里袭击司徒公子。他让我扮成黑衣人，还让我扔飞镖打掉他的帽子。各位官差，他要干什么？我可什么都不知道啊！我挣口饭钱也不容易，你就饶了我吧。把他们带走。是是，走。我不明白的是，既然袁佑安已经设计杀了袁一山，为何他自己还中毒了呢？这是标准的障眼法，让人觉得凶手的目标还是袁佑安自己。他让李雪儿给他送去核桃，自己在核桃里下了毒，控制好分量，又不至于真要了他的命。
真是想不到袁佑安，你竟然能做出这样的事情。你们李雪儿，我做了这么多，为什么我费尽心思做出假象，我杀死袁一山得到钱财，我为的是什么？因为我爱你。你说你爱钱，我给你，我不能给你的我也给你。你想要干什么？雪儿啊，我的一片痴心难道你就熟视无睹吗？哼，这欢场上的话有几句是可以相信的？难道你真是铁石心肠吗？为了你，我设计了那么好的计划，早在司徒夫妇要来太原府之前，我就让他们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成为我计划的一部分。本来我的计划可以顺利完成的，可是为什么你那些珠宝要让他知道？你让他发现，本来我想可以和你双宿双飞，可是没想到你竟和那个李老大合起来骗我，你骗我。我也是不得已的呀，我怎么知道安郎你对我是真心的呢？所谓真心，就应该是不图回报的。就像我的同乡袁一山和绿珠小姐一样，在绿珠小姐去世后，一山根本不想独活，了无生趣。见他如此，更加深了我爱你的决心。我爹娘感情不睦，所以我发誓一定要让我爱的女人让她幸福。我不想重蹈他们的覆辙，你知道吗？我原以为只要帮你脱离这风月场所，我们就能成为一对神仙眷侣。雪儿，我要的就是这些，我贪心吗？我贪心吗？你说呀，我贪心吗？难道我就不应该拥有爱吗？安郎。